那有考量就是说政府的财政啊，所以局部性的。那现在发现就是说，确实劳保年金跟国民年金的这个所得替代率有差啊。那这一点当初也是为了鼓励这个劳工呢 能够进就民众多去参与劳动的工作。那我是觉得这一次呢修法里面呢，刚刚陈介儒委员讲到的这一群人呢，我们都把它纳进来啊，尽可能呢让一般的民众也有机会。那希望将来能够扩大到所有的军工教呢，都能够纳到这个国保里面来。那另外呢，刚刚有讲到，就是说我觉得还是要更正一下，就是说国民年金呢 没有加入呢，以后65岁以后这个3000块的敬老年金是领不到，这个是错误的。敬老年金是有排付条款的，也就是说你只要有财产到某一个程度以后，你就不能领这个3000块的敬老津贴。那你只要有加入国民年金的这个保险，你反而怎么样，到了65岁以后你全部都可以领了。那这个部分呢，我觉得正好跟陈介儒委员讲的正好是相反的，所以不要有这个错误的这个宣导。那要讲的时候应该先把这些条文呢先搞清楚。那这里边呢最主要是鼓励大家呢尽可能呢有国民年金，其实国民年金就是一个基础年金。那这个部分呢我不再多讲，我要讲的是我们之前才通过的这个儿童少年福利法的这个部分啊，就是那个还有保障的这个部分。因为呢不止这里啊，包括性侵害防治的、包括两性平权里面呢、包括这个家庭暴力防治，我们都特别有这个要求社工人员的增加，社工人力的介入。但是呢我在这边一定要跟这个次长讲一下啊。那么社工人员呢虽然很好用，但是呢也不能滥用啊。你第一个你要素质要够啊，你的经验要足，要不然的话你找了一些呢这个譬如说类似我们这样讲的很白目的或恐龙型的这一类型的，我讲的不是说他法官就有类似这样子民众这个抱怨的情形，那反而是怎么样，该做的事情没做好，反而是怎么样，自己的人生经验不足。因为要从事这个工作的人，第一个基本工作就是说他自己对于这些特殊状况的，像这种都是特殊家庭，他至少在他的专业领域里面，他的这个经历里面，他要有足够的能力啊。所以在这边呢千万不要，因为我们都希望社工人员能够多增加，没有错，我们也希望。那么内政部也在增加这一方面啊，社工人员的人力的计划。但是我建议就是说，这里有一个人事行政局呢，他们有这样的一个规定，就是在荐任跟委任的比例，我们都希望社工人员有一个制度化，然后有一个保障，让他们长久工作。因为现在社工呢留不住，就是说他工作很沉重，可是他的保障有限，因为他的名额有限。那么很多社工人员是类似志工义工的方式，或者是这个约聘雇，那就是不能长久。那么但是呢，我们人事行政局里面很明显的就荐任委任这个比例呢设的很明确，比如说每增加100名的100名社工，就要增加好几百名的办事人员跟书记，就是说他跟这个政府的正式人员的比率是怎么样，是合并计算的。所以说你想要增加也不尽然可以做得到。所以这个部分呢，可能未来呢我们通过的很多需要社工人员这个人力的这个部分，我们要思考一下要不然的话就变成空谈。我这个条文里面写得很清楚，我们要增加什么，要增加什么，可是实际上在我们的整个编制里面呢、是有一个定额原额限制的。所以在这里怎么样来突破，这个很重要哈。那所以这里我希望呢能够注意一下，才不会我们修了半天的法，到最后呢你们还是怎么样无能为力啊。另外就是说，目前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里面呢有一个国际健康功能与身心障碍这个分类系统的这个部分呢、我们是预计哈2001年7月11号开始呢全国领有这个身心障碍手册的民众呢在5年内全部都要换新的证件，是不是这样子，次长？那一个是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里头，对，永久、现在是永久有效的手册也要全面换哦，是不是这样子？它这一个部分是这样，就是说它里头是5年全部嘛，那我们会再跟卫生署来商量，就哪一些它是不可逆的，没有办法回复的。对，你这样子的话，如果说你要按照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要求，这样7月
十一号全部，但有些根本都不能动，像渐冻人或植物人，你在那边叫他再重新再去认定一次，说实在话稍微考量一下啊、哦。我们这个提议我们现在已经在研究了。哦，还有就是说目前呢、啊、能够提供的啊、就是说能够提供的县市政府呢，只有四个县市政府在试办。你101年的七月要全面推动的话，你要想想看，有将近100万的身心障碍者啊、哦。那如果说有这种永久有效的，你应该要彻查一下啊、哦，该怎么样来执行呢？要给地方政府一个指示，明确的那个办法。要不然的话，到时候如果说原来永久有效的，结果被审了以后变成无效的时候，那这个他们的权益怎么办？还有这个认定的标准啊、哦，要重新要思考一下啊、哦。那么尤其对于这个不可逆的这一群人啊、你要怎么样让他们不会受到影响啊、哦？那像有些家这样类型的啊、没有子女在身旁的，没有那个可以来协助的，那到最后呢，丢出去的还是给我们社会的这些啊、负责的身心障碍、永久障碍的人去做那。他们的权益怎么样来延续呢？我觉得是有必要检讨一下啊。那我没有意见，就是说在专业的指标跟项目里面做鉴定的时候，那我希望呢，为了不要引起民怨跟在执行上对地方政府造成困难啊，所以这一方面呢，我们希望呢能够尽早来处理，好不好？是啊，我们会来处理。那对于这个国民年金的修法，我觉得有必要，而且尽快，因为其他委员有份。包括我自己也提了很多版也提了版本，很多委员都提了版本，我希望全部把它纳进来，这样子的话我们在审查的时候才能够这个集思广益，好不好？好，谢谢文。好，谢谢我们杨丽华委员。那我们在审查的时候我们会一并把它纳进来。哎，对。好，那我们再来请郑丽文，郑丽文，郑丽文委员不在，我们请江玲金，江玲金，江玲金委员不在，许淑博，许淑博，许淑博委员不在，黄淑英。啊，主席还有各位大家早。啊，我们请市长。啊，郑市长请。是，委员好。市长你好，今天您今嘛在提出这个版本哈、哦，我觉得是很不尽责啦。哎，这个国民年金实施到现在，中间发生很多问题。然后呢，事实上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我们也提出了很多委员也提出版本，也在委员会修正，也出了委员会，也协商了。那么那次是民国99年1月11日都协商了，协商的结论也有了。我们在99年10月1号要实施，我知道是内政部在反对啊。内政部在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对于实施日期一直有意见，一直有意见，我不给您起来，以至于我们今年1月11日协商的结论没有办法做。本来早就在上个月就应该开始，以日来计。你们要提其他的版本，你们再提，我没有意见。但是这是大家在朝野协商的结论，民进党签了，国民党不签。你给我讲理由是什么？跟委员报告，我记得上一个会期也是在我们这个会议室。没错，你们对于这个实施日期有意见嘛？其他的没有意见嘛？那实施日期这个是涉及到整个系统它跟动之后。没错。那大家认为说要10月1号给你们9个月的时间、给你们9个月的时间还是做不来，你要看今天通过也是要过一年以后，是不是这样？照你们的这个进度，今天如果